三文鱼虾仁，这个是我拌的。看这油脂。够不着了。开背就是
柠檬虾那个味儿，我就开始自己做的柠檬虾就是这个味儿。哎呀，这虾肉，看，还有没缓过来动了。鲨鱼，调缓过来再吃。没缓过来，有点扎牙。水蜇，哎呀妈，掉出去了一个。水蜇吃不几天了，宝贝们，喜欢吃的宝贝赶紧囤点吧。哎，也别囤太多，先吃先买吧，因为它这不能冻，它只能冷藏。它一冻的话，它就抽抽了，不能冻。酸酸辣辣的，老爽口了这个。我这一个窝盘，这是一罐的量。
你用普通盘子装不了，因为它带汤就洒了。我这个都洒了老多汤了。过瘾了。